三哥哥，这个好厉害啊！这么晚了，三哥的房间怎么还有女人的声音？难道三哥背着我？三哥，你在里面吗？小五，这么晚了，你怎么来了？三哥，我是刚刚路过，好像听见你房间里有人在说话，我就进来看看。你一个人吗？对啊，这么晚了，我当然是一个人了。可是三哥，我刚刚明明听见有女生的声音，还叫你唐三哥哥呢，难道是我听错了吗？小五，你看，我刚刚在玩斗罗大陆魂师对决呢。刚刚说话的是游戏的你。斗罗大陆魂师对决完美还原了我们真实的斗罗世界，在里面可以再重温一次我们以前的经历，而且随时都可以去星斗大森林里去猎杀魂兽。走，三哥带你去星斗大森林看星星去。三哥，看来是我听错了，那你快带我去星斗大森林看星星吧。大家觉得那个女生是游戏里小五的声音吗？如果觉得不是的话，告诉她真相吧。